为我爹做了把长凳，哎，其实它还是一套能翻跟头的桌椅。最近天气暖和了，改造之余，我和家人都很喜欢在家门口的菜地晒太阳。但是小板凳这种东西吧，就很容易打翻，它摔得我屁股疼。这时候就换万能老爹了。其实这是俺新买的以前大冰箱，一会儿师傅装起来再给大家看。现在我们开始干活。他先是画了个图纸，说实话我都没细看，毕竟老爹出手肯定没得纰漏。然后从家里翻出了之前做猫咪栏杆剩下的实木块，先裁切，一根腿出来了，再敲打，另一根腿也出来了。哎，此时你可能看不出个所以然，但只要用木板这么一打呀，哎，是不是立马就有公园长椅的味道了？接下来开始上难度，制作与长椅衔接的桌面部分。动这块板板了哟，嘿嘿，老张一直舍不得拾的板板哟。我们将它与长椅固定住方面旋转的轴，大概就是这样的效果。再拉出一块木板当桌面 ，OK， 完成一半了。接下来制作桌椅的第3部分，同时也是最困难的一环。我们在这侧定了3角的形状以稳定框架，并增加了2根负责平衡的大梁，当然扶手和靠背是必不可少的。接着在大梁上再加几根木板，看起来彻底成为了长椅的模样。但只要拉开，哎，它就会变成能坐好多人的桌子。现在成品大体已经出来了，接下来便是细节的优化。我爹加固了桌腿，调整了结构，为了适应外面的环境，还做好了防水和压油的工作。听到你。酝酿计划，准备实施，开工。哎呦，我服了。这下以后风吹日晒都不怕了。最后再在菜地里腾出一块小天地，铺上瓷砖，再支把电动伞。来吧，让我们一起享受生活。